桃园县新民国小的手球队去年七月份到欧洲去参加比赛，分别拿下了十一二岁组的双料冠军。但是呢，现在有学生家长检举，学生必须要负担45000的旅费才可以出国比赛。但是呢，带队的校长和教职员就一毛都不用出，甚至他们还把一名付不出团费的选手给换掉，质疑外界的募款和补助款被挪为己用。桃园县新民国小的手球队在去年七月的时候到欧洲参加比赛，分别获得11岁、12岁组的双料冠军。但是在掌声背后却传出，这16位选手不但要辛苦练习，还得自掏腰包负担出国比赛的经费。而随队的老师却一毛都没出，还把自己的小孩也一起带去，从中吃掉了外界对选手的募款以及补助款。带队的校长以及领队老师教职员等5名。一毛钱都没有出，却要学生每一个人负担将近45000的团费，甚至有一名学生因为负担不起而被换掉。根据了解，这个手球队去欧洲比赛，赛程只有一天，却安排了10几天的行程，还顺道去了附近的德国等5个国家观光。本来一个人的团费要88000，扣掉各界捐款补助，每个学生还要负担45000才能去。只是有个孩子因为付不出钱被撤换，而校长跟随队老师竟然可以不付一毛钱。校方坚持这一切都符合程序。这一次呢，由这两位同仁呢带孩子一起出国，完全是站在任务考量上，并非所谓的犒赏啦，或者是纯粹旅游。学校说这一切都是以采购法发包，程序合法，只是要学生付钱，老师校长却免费。这种做法的确会造成社会观感不佳，让人对为人师表的操守又蒙上一层阴影。